们身上的刺长在全身，而它们身上的刺呢，只长在后半身。它们叫做豪猪。前半身长得像老鼠，它们也是和老鼠一类的啮齿科的这种哺乳动物。说起豪猪啊，它们身上最明显的特征，也是它们最厉害的地方，就是它们的尖刺。在野外的时候呢，它们身上的尖刺是它们的一种防身。